你好，我是爱果爸爸。最近是新西兰的烟花节，今天我们就来讲一个烟花的故事。从前有一只狐狸，就是它。它有一个好朋友叫欢，他们长得有点像，还真是啊。爱好也差不多，瞧瞧，他们都在啃玉米呢。他们都喜欢读书。欢的话很多，你吃太多会发胖的。这种饮料你不能喝太多。狐狸呢，觉得很有道理。有一天，村里来了一个卖东西的小贩，卖烟花喽，卖烟花喽。烟花是什么呀？他们从来没有见过。小贩告诉他们，只要用火点燃烟花的引信，就能看到世界上最大最漂亮的花。哇，真的吗？狐狸买了一个，欢也买了一个。小贩又送给他们一个，说今天买2送1。嘿，他们有了3个烟花了。狐狸美滋滋的找了个空旷的场地，点燃了自己的烟花。哇，太漂亮了！大家都被吸引过来了。嘿，欢，轮到你啦。这是我的烟花，我要自己看。说着，欢躲进了帐篷里面，点着了他的烟花。这会怎么样呢？砰啪！我的天哪！显然这是行不通的。这时还剩下最后一个烟花，大家都眼巴巴的等着，等着，等着。欢说：“这是我们的烟花，不要别人看。”哎，这个山洞里没有别人了吧？是蝙蝠！快跑，快跑！哎，这个湖里面没有别人了吧？怎么还有这么多小鱼啊？他们在看什么？哎，这个大沙漠里没有别人了吧？鸵鸟怎么来了？他们在这里呀。他们走啊走啊，走啊走啊，从白天走到黑夜，终于，走到哪里了呢？原来是大山里面，这里真的没有别人了。欢满意的点燃了烟花。哇，比白天还要美哦，好漂亮啊！而且绝对没有人看到。我想你看到了。其实呢，那美丽的烟花升起来的时候，大家都能看到的。这么美的东西，如果有机会和朋友们一起分享，那是多开心的事情啊，是不是？我是爱果爸爸，谢谢你听我的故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